秀水村位于广西壮族自治区贺州市富川瑶族自治县，是一个美丽的山村。这个村庄被群山环绕，绿树成荫，空气清新，景色宜人。秀水村是一个典型的瑶族村庄，瑶族人民在这里生活了数百年，他们保留了自己的传统文化和生活方式。秀水村的房屋建筑风格独特，大多数房屋都是用木头和竹子建造的。这些房屋看起来非常古老，但是非常结实。村庄内的道路非常狭窄，但是非常干净整洁，这是因为村民们非常注重卫生和环境保护。秀水村的居民主要以农业为生，他们种植水稻、玉米、蔬菜和水果等农作物。此外，他们还养殖家禽和家畜。村民们非常勤劳，他们每天都会起早贪黑的工作，以保证自己的生计。秀水村的瑶族文化非常丰富，村民们非常善于歌唱和舞蹈，他们的音乐和舞蹈非常有特色，能够让人感受到瑶族人民的热情和活力。此外，村庄内还有一些传统手工艺品，如编织、刺绣和木雕等，这些手工艺品非常精美，是瑶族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。总之，秀水村是一个非常美丽和有特色的村庄，它展示了瑶族文化的魅力和瑶族人民的勤劳和智慧。如果你有机会来到广西壮族自治区贺州市富川瑶族自治县，一定要去秀水村看看，你一定会被这个村庄的美丽和瑶族文化的魅力所吸引。